今天来参与的各位朋友，大家好。那接下来会由我来跟大家介绍一下。其实今天这个报道主要是介绍一下，就是我们这边经过这么长的时间跟西医的配合，那想要介绍一些算是我们双方一起合作、一起来处理的一些案例。对于怀孕的部分来说，其实严格来说，我们必须把它细分成很多不同的阶段。比如说，第一个阶段是在于女生的子宫内膜，她会选择接受这一颗的卵。那再来还有包括所谓的着床，那着床后还包括所谓的蜕膜化这个阶段。女生的子宫里面的血管能不能够顺利的变形，提供给胚胎需要的养分。那到后来形成所谓的胎盘，那最后到达所谓的生产。那这当中每一关其实都是有充满了很多的内感在里面。那其实我们这边看到主要是在各个不同的阶段，在不同的阶段里面，如果你发生问题的时候，比如说你在前面蜕膜化以前的阶段发生问题，有时候你在避孕这样诊断，就称为是所谓的不孕，你可能会发觉自己从来就没有怀孕过的经验。那反过来，如果你在蜕膜化之后的步骤发生问题的时候，有时候也觉得发生小朋友生出来之后太小了，或者是生产的过程中发现有所谓其他一些像前置胎盘啊，或者说子痫前症啊这些的问题。那其中在最主要的关键其实在于，第一个是在于血管，你的血管的部分到底能够顺利的变形，也就是随着蜕膜化的这个过程，能不能够顺利的完成。那首先我们的人体里面其实有一种东西称为肾上腺髓质素，这个东西的作用本身其实是促进我们的血管它扩张。当我们人体某个器官它需要能量的时候，这里的血管就会扩张，把能量输送过去。那其实研究上发现说，对于怀孕异常的女生来说，她们体内这个肾上腺髓质素的量是绝不够的。那特别是在怀孕期间的女生呢，跟平常没有怀孕期间比起来，其实这个东西的浓度大概差了5倍之多。那不过，光有肾上腺髓质素其实本身还不太够，它真的还需要一个很重要的角色，就是我们的免疫系统里面的自然杀手细胞。可能很多在座的各位，如果说对于免疫这部分来说有自己涉猎过，大概很常会听到这个名字，叫自然杀手细胞。那自然杀手细胞来说，它必须要跟这个肾上腺髓质素两者一起来合作，那才能够完成这个血管重新的变形。那所以对于怀孕来说，其实大概有2个关键。其中的第一个关键来说，大概是这张图我们看到的，比较靠右半边的地方。这个图来说，这个方面你们看到，一开始当我们的滋养层的细胞钻进去女生的子宫内膜的时候，其实里面开始我们的自然杀手细胞就开始聚集大量的自然杀手细胞在那边，目的是为了要帮助这个血管重新变形，就像道路开始拓宽，准备输送更多的养分进来。那所以这个当中来说，很重要的是第一个动作就在于血管的重塑。如果你始终维持在只是在黄体期的那个血管，它还是一样，虽然变得比较宽，但它主要供应量还不太够。这个时候通常你的胚胎就没办法正常的发育，那有时候就会发生提早的流产，或者说根本就没办法受孕。最重要是这当中其实需要免疫系统的参与。那一旦免疫系统发生问题的时候，也会容易产生问题。比如像这边看到，在怀孕前的血管是像最右手边这样，一旦怀孕后会变成像最左手边很宽很大条的血管。那如果这当中你刚好卡在中间很尴尬的情况，就可能出现一个病，叫做所谓的子痫前症这个东西。所以其实在我们总结前面在人体发生的第一个问题里面，最重要的就在于你的血管能够顺利的配合身体的需要，能够顺利的拓宽这个路。那这时候就需要所谓的肾上腺髓质素的帮忙。这个东西很类似中医的概念，一个称为冲脉的东西。当我人体哪部分需要能量的时候，我们会把能量调度过去那边使用。那再还有真的很需要就是自然杀手细胞。那杀手细胞这个东西在人体里面，以中医来看，它其实很符合是中医所讲的肾先动气这个东西。它专门是用来对抗外来各种生命上的威胁的时候的一种身体的本能。那再有最重要的角色其实就是肾脏的血管。所以大概以中医来看，我们本身很在乎3件事情：你的冲脉 O 不 OK， 你的心脏、你的肾脏这3个部分，它的力量到底够不够？那再来，一旦他今天顺利的着床后，另外剩下的问题反而就变成了妈妈会不会开始乱打他？你会不会太早就开始发生虐儿事件？那从这边你其实可以看到，免疫系统里面其实并不是单一一个人在作战，这个就是为什么免疫治疗上很大的困难就在于，他们其实是一个犯罪集团，你很难从当中抓到所谓的主谋到底是谁。从里面参与的，比如说像自然杀手细胞，或者 T 细胞，或者宿主细胞，或者巨噬细胞，全部都掺杂在里面。那我们必须从里面一个一个去找，到底谁是真凶。
这是一个研究，在上面的部分来说，可以看到这是在以人体，人体其实本身存在的一些，就是很特别的现象，我们的周边抽到的血液其实会跟一些比较详细细部子宫内的环境其实会有一些落差。那特别是大家可以看到，像上面，你在周边这个地方来说，其实存在的，所以自然上有细胞，大部分存在就属于大家了解的供给型，外面的一组细菌进来就把它做掉，这种是供给型的自然上有细胞。但是在我们的子宫里面呢，它其实存在另外一种称为 NK3的这个细胞，也是属于自然上有细胞。可你可以想象，它就像军队里面不同的人挂牌，每个人挂的位阶不一样，做的事情不太一样。那一旦当你在怀孕的时候，可以发现。在自然上有细胞这个部分来说，它的比例会大幅的增加。那这个东西其实就是刚刚前面看到，它会去保护胎儿的一种比较特殊的自然上有细胞。那所以在周边，其实，在我们的周边血跟我们的子宫里面，实际上就是内膜的地方，其实自然上有细胞比例不太一样。他们曾经做过一个研究，在周边里面，自然上有细胞大概只占我们的淋巴球内的10%，但是在我们的子宫内部来说，其实这个自然上有细胞的数量高达70%，其实都是自然上有细胞。那在现在研究来说，大概比较热门的2个研究的重点，大概一个就是自然杀手细胞，那另外还有一个是所谓的 T调控细胞。这个细胞同样也具有可以去阻断母体对于胚胎供给的部分。那这篇研究其实很特别，是他去观察之后发现，同样在子宫里面的时候，他发现在正常可以顺利怀孕的女生体内，她们的自然上有细胞的数量其实是比较多的。我看到里面大概66%都是自然上有细胞。可是如果是在那些不孕或是从来没有怀孕的病人身上，它反而只有56%，它的数量其实是比较低的。那当这个东西它的压制力不够的时候呢，就会出现一个凶手，我们称为 TH17啊。这个细胞本身来说，它就会开始容易去攻击我们移植进去的胚胎，或是自然受孕的胚胎，它造成流产。那体内的讯号传递其实很复杂，就像我们人与人之间的沟通，自从手机问世之后方便了很多。那我们的体内细胞，它彼此在沟通上面会透过很多的细胞介质，比如像上面看到的像 interleukin-10或是 IMF-alpha 这些东西，其实很多彼此都是很互联的交接，也造成我们在检查上面也许可以透过这些东西来追踪每个变化的数量。那不过这篇研究最有趣的地方，其实在于它点出了一点。刚刚前面提到说，对于容易流产或是不容易怀孕的病人来说，他的杀手细胞数量反而是不足的。但是很有趣的可以发现，它的分布上，正常的自然上有细胞在上面看到很多那个点点，很像满天星星这样散布在各处。可是底下这些有问题的病人，他们会很明显的集中在一个地方，他们都是变成一大群一大群集中在一起。那这个现象本身就很果科。我老师当初教给我的治疗免疫系统的一个观念，他认为这种部分类似中医所讲的干预。干系的缔结在讲的是，其实就是体内的能量没办法顺利正常的分配到每个地方去，它会变成一团一团，可能这边一大群，这边一大群，但是分配的就是很不均匀。那在这个算是组织的研究上面也发现说，其实自然那种细胞在容易流产的病人身上会出现这样的特征，它会集中在某一个地方，就是没办法散布到各处，去帮助胚胎的着床。那对于为什么这个自然上有细胞会忽然罢工，为什么心情不好会纳爆，会开始要罢工？其实最主要的原因来说，还是在于发炎。这篇研究的作者他探讨了很多的文献之后，他得到一个结论：最终认为是最重要的就是发炎，因为是发炎这个东西，不断的就像我们的体内免疫细胞本身其实它是具有一种记忆性，当它今天非常接受到命令是要去攻击别人、要去打仗的时候，它久了之后很习惯，看到妹子它就会准备要开枪。那另外，除了这些东西之外，因为刚刚说过，他们是一个犯罪集团，他们并不是单独一个人。所以除了他之外，其实还有很多其他的战友，比如说像 Treg 细胞，还有像树突细胞、巨噬细胞，这些其实也都参与在其中。那如果今天我们的那个免疫的部分，你在怀孕的过程当中没有办法好好的控制你的免疫，其实你生出来的小朋友除了本身他的健康度不好之外，小朋友也会容易带有免疫方面的问题。所以其实这是一个中医学的观点，叫做抗质害成反制，简单说就是平衡。任何事情，你一台车不可能只有油门却没有刹车，又没有方向盘，那这样一下就开下悬崖。所以基本上能够转弯、能够减速是很重要的。那刚刚这是另外说到，对于 Treg 的这个细胞，它主要来说是在我们的胸腺这个地方所制造的。那胸腺这个地方呢，正好是在于我们的穴位顶上一个称为玄机的地方。那玄机这两个字其实很有趣，如果你从它的那个中文的那个说文解字上去看之后，其实它传达的意思，这两个字的意义本身就是在于它是一个保卫我们人的后代子嗣的一个地方。
那这也许是古人他们观察到这个地方跟免疫有很大的关联。那当然 ，Treg 细胞也是一样，在某些程度下，它会没办法正常的发挥它该有的作用。那最重要的影响来说，其实主要就是 TNF-alpha 这个东西。当我们体内发炎的时候 ，TNF-alpha 的浓度就会大幅的增加。等到这个东西浓度一增加的时候，我们的 Treg 细胞它就会宕机，它就没办法正常的发挥它该有的作用。所以，其实到这里我们可以得到一个结论：今天不管是自然杀手细胞也好，是 Treg 细胞也好，最重要的一件事情是什么？就是在于发炎。如果你让你的身体常常处在发炎的状态，那你的免疫系统就很容易会失控。如果你能控制好你的身体，不要让它常常处在发炎的情况，那么你的胚胎就绝不会被身体随便乱攻击。因为是他怎样控制，不要一直发炎。几乎我们发育到姐妹大部分是这样的。我然后面介绍。所以第二个关键来说，其实就是在于免疫的包容。免疫会跟人说包容这个胚胎，让它在体内。最重要是你要如何去降低体内的发炎。那所有的发炎，其实以中医来看，所谓的诸痛、痔疮，所有的发炎常会有的症状，比如说痛啊、痒啊，或是皮肤上会长疹子啊，这些其实都跟心这个地方息息相关。所以在门诊上其实很常会跟病人说，你的火气太旺，特别是心火太旺，要把它处理掉。那再来还有像 Treg 这个东西本身其实是属于中医的任脉上面的东西。那另外还有像自然杀手细胞，就刚刚前面所讲的肾。所以到这里之后，我们就知道整个中医架构里面看到怀孕这件事情最重要，其实就是冲脉、任脉、心脏、肾脏这4个地方最为重要。那所以在治疗的目的，说穿中医讲的扶正祛邪，就在做这2件事情：如何接收你体内的发炎，还有增加体内那些有效的免疫调节细胞。那其实我们人体来说，做每件事情其实都是一样，都是有代价的。你今天我要伸手去拿这个麦克风，我就需要消耗我的那个能量；我要喝水，我也需要消耗我的能量。你要启动你的免疫系统，一样要消耗你的能量。那在中医的观点里面来看，免疫的失调，一开始我说，我们这用比较直观的语言来形容这个东西，我称为阴语。所谓的阳气，它认为就是对抗外界一切对你的生命会造成威胁的东西，都称为是阳气。它本身就像心脏，它会有自己顺利在运行的轨道。当你今天这个运行一旦受到干扰的时候，你的人体就会发生问题，就会容易有一些免疫方面的问题出现。那什么会干扰？其实最常见就是刚刚所讲的风。所以常常听到有人说风湿，比如说类风湿性关节这个名字，当初为什么进来翻成中文的时候，我们把它翻成风湿病，其实很大一部分受到中医的这个想法。风其实在很多中医的眼光来看，它是一个疾病的开端，虽然看起来无形，但它确实的干扰了你的人体。那今天比较可惜是这个影片没办法播放，这是一个叫做多米诺效应。简单来说，一开始很多事情最刚开始它可能只是一个小小的波澜，但是随着不断的放大之后，最后造成的伤害会很大。就像很多风，很多时候当你感冒之后，你不去仔细把它当做一回事，想说啊不吃药睡了2、3天就没事，这个风险就可以在你里面。没有症状并不代表疾病就好，很多时候只代表它在往内不断的在开展当中，只是你没有那个感觉。那中医在看待免疫的方式其实比较单纯，就把它当在根据不同的凶手，比如说风寒暑湿这种东西，把它分成不同的东西。那就像是一个调色盘，你上面看到很多不同颜色的颜料，每一种颜色的颜料其实都代表着不同的东西。比如说绿色的是风，蓝色的是寒，红色的是热，白色的是湿。那中医以前有一个治疗这种风湿性关节很有名的一个处方，叫做桂枝芍药知母汤。那其实应该说中医眼中看到的这种病人，就很像是这幅画。你上面什么颜色都有，它可能不会乱糟糟。所以在治疗上，你必须用很多不同的药剂，要有祛风的药，要有祛风的药，要有祛寒的药，要有祛湿的药，要有清热的药，很多药都混杂在一起，才能够同步处理。因为你就像是一碗什锦面一样，什么料都有，很丰富。那还有从另外一个病，这个它是对于免疫疾病白塞湿症里面最早的记录，其实在于中医的典籍里面。那从这个里面的用药规律上，我们可以看到同样的规律是，它的用药上其实会具备有就是寒的、热的药，还有祛湿的药，全部都包含在里面。所以就得到一个结论是，免疫的疾病处理上来说难度其实比较高，因为它包含的疾病的成因来说比较复杂。可能一般的单纯的感冒或什么，可能也许就是2种不一样的病因夹杂在一起。但对于免疫疾病的病来说，至少都是3种以上的病因混杂在一起作怪。那很多人其实会有个问题，为什么我平常都好好的，为什么一怀孕之后免疫就开始失控？那这其实就是刚刚所讲，没有症状不代表你就好了，很多时候只是病躲在里面没有出来作怪而已，就像木马屠城记一样。等到你今天国力空虚开始弱的时候，它就从里面开始跑出来作怪。
那这是为什么很多人都只有在怀孕后，那些免疫的数值才会开始飙高。那所以在治疗上来说，就前面讲，因为不同的内脏都涉及到在其中，而且有不同的病因在里面，有丰含鼠尸、有甲渣在里面，所以每种药物都必须要对应到使用不同的药物。那所以根据我临床看下来的统计来说，大概还是跟心脏、肝脏、肾脏，然后还有督脉这些地方最有关。那其中特别是肝，肝其实在中医来说我们称为霸极之本。那这两个字其实在说那个顺体字上的意思来说，霸本是一种被束缚住的那个能力的意思，那极本身来说是一个变动的意思。它简单说是一种帮助人体，当人体今天一项生理功能到达极点，动不了的时候，肝应该会出来帮忙它，让它可以顺利的就轻松的解脱这个困境。就像我们免疫系统，当它已经到很强的时候，应该要把它关掉，而它去关不掉的时候，通常都是跟肝有关，这是所谓的肝炎。那在治疗疾病上来说，还有所谓的虚实啊。很多时候我们要让身体去做事情，把那些脏东西扫掉，但是很重要的其实在于你身体有没有这么多的力气去调度这些气血，去让它做它该做的工作。那还有很多时候的那些很多病人会问说，可是我平常我根本就不觉得，你刚刚说发炎常有的红啊，会肿啊，会痛啊，会热，可是我觉得平常都生龙活虎的，没有任何的不舒服。那很多时候是因为这些病人体内，它都很像这个闷烧罐。里面的热度其实很高，可是因为外面有一些可能是湿或痰把它凝聚包覆在里面的时候，相对其实那个热象透不出来，这时候都需要透过药物的帮忙，在上面多打几个洞，让里面的热可以顺利的透出来，把它散掉。那这个部分来说是属于西医的用药，西医的用药可能大家很多人都用过，比如说像是免疫球蛋白，免疫球蛋白是在比较左上角那个地方，它从一开始从外面，当你将飞弹打到一个细胞上面之后，你就IVIG 做拦截飞弹，先把它事先打下来，你不要让它去攻击。那在一旦里面开始形成像血栓这类东西的时候，我们也可以用像阿司匹林或搭配像奎宁这类东西来阻断血栓的生成。那如果今天这些东西下去之后，血栓还是出来了，那最后再使用像肝素之类的东西，直接把血栓给溶掉。那所以其实到这边我们会发现，中医跟西医的治疗疾病的思维上其实不是很一样。西医大部分是循着一种就是阻断或阻断你的这些反应的这个方法来做事。那对于中医来说，我们大部分是循着我想要处理掉体内存在的那个那个趋势，我把那个趋势把它处理掉。那当然，中医以前也有类似像这一种的免疫性的疗法，中医以前称为截法，截断的截。其实大家看这个病的这个字面的意思就可以知道，这个病其实并没有完全的治好，它只暂时把这个病先挡住，截断在那边。那其实这个就很像，客人再过10分钟就要到家里了，那这时候你要赶快打扫家里怎么办？只好随便柜子打开塞进去就好了。所以其实这个是涉及到后面我会讲到，你从不同的时机点来这边找中医治疗的时候，我们会采取不同的手段来处理。那今天时间有限，我们这里可能后来不快。这边都是几个抗磷脂的这个问题，比如说像这个病人来说也是一样，是属于抗磷脂的问题。然后他身上来说，有一个典型是你可以看到他身上有很多就是属于发炎的那些症状，很多的疹子一直冒出来。那同时他刚好也是他的不稳，所以会有一些滴滴答答的现象。那在治疗上来说，其实就是因为它涉及到很多个不同的脏腑，所以可以看到分针对很多不同的地方，每个都用药去处理它。那后来本身来说，在怀孕初期，它就一直持续有出血的现象，后来还有吃药2周之后就控制下来，就没有再出血。那皮肤那些痒啊、红啊，也慢慢就退过。不过因为它的热实在是蛮厉害的，所以在治疗呢，其实这个病人是中药跟西药两部分同时都有在用，肝素也有在打。可是，一开始来说，因为那个热很厉害，所以其实病人没办法很快速在第一时间就立刻把血栓压下来，所以他是持续了大概几个礼拜后，他的血栓才慢慢获得控制，开始慢慢一路往下走到这个下来。那目前这个病人最近应该是快要生了。那再来另外一个病人也是一样，他也是属于抗磷脂的问题。那这个病人其实特别是在于他的血栓还好，可是他的白蛋白掉得很快，掉得很凶，他必须不断的来补充白蛋白。那这个病人后来也是一样，是透过中医的处理。这个病人是比较不一样，他属于是免疫病人里面相对算是比较虚的那一类，因为太虚了，身体已经没有办法正常的去制造该有的白蛋白，所以白蛋白会掉得很快。那还有一位呢，这一位来说本身也是有免疫方面的问题的。那只是他比较特别是他从一开始的软的部分来说，他的状况就有一些问题。他试过很多次的取卵，可是每次取到的卵的数目都不是很多，那品质来说也不是很好。那这个病人比较特点是，他就是一个很典型属于肝火很旺的一个病人。他属于是肝火很旺的这个病人，所以在治疗上用药其实是主要在肝的这个部分，这个系列来处理。那肝的火很旺的病人其实会有一个特色。在
在中医上，你如果看它重新用药的记录上，你会发现它吃了很多的都是补肾药，可是那补肾药对他来说就像石沉大海，一点作用都没有。那这其实是一样很吊诡的事，因为以中医来看，软的品质好不好，大家最直接一定就是肾脏，肾气足，照理来说软的品质就不会变好。而当你今天肝火退不掉的时候，你不管怎么你的补肾药都不会起作用。那这个病人后来就是先透过把肝火先降下来，降下来之后再辅以一些补肾的药，后来就顺利就是居然的状况就变好，那后来也顺利的怀孕了。那这是中医的一个观点，认为随着肝肾并居下焦，你可以想象，它们就像是一棵大树，大树下面，大树就像那个肝，那肾就像底下那个小草。你想，长在树下的小草到底会长得比较好，还是长在没有大树底下的小草会长得比较好？没有大树挡住阳光，没有大树跟你竞争那些养分的地方，小草才会长得比较好。所以这就很像肝肾两个人，他们共用的能量是一样的，就像一对夫妻。先生负责赚钱，太太负责花钱。他如果太太花得太凶的时候，先生再会赚，大概也可能补得上那个速度。你的肝脏本身来说，如果肝火太旺的时候，不管你的肾丢再多补肾药下去，一直去补到它的肝火，它的肾气永远都补不起来。那另外还有像甲状腺的这些问题，甲状腺的问题来说，大概看起来也是一样，这些看起来是属于火气。只是对于中医来说，同样是火气来说，我们在治疗上有很多不同的方法。那比如说不同的，像一个热身那边，你可以考虑用一盆水直接把它浇醒，那你也可以选择在上面把它底下的那个燃料把它抽走，釜底抽薪，那这是涉及到不同的用药。那另外像抗流抗体这个部分来说，其实我觉得比较特别是在于这类病人他们肾也是很弱，那特别是他督脉里面前面所讲的风，他体内的风寒都很重，那在治疗上也需要比较强的那种祛风淡寒的药，才能把它的抗体稳下来。那PTS 缺乏这个反而是我目前觉得就是大概成功率最高的，因为这个在中医看起来其实都是比较典型的气虚的这种症状，所以他把他脾气补起来，大概这个症状都可以控制下来。那在之前就是它本身它的 PTS 也是很低的，它在最后一次验的时候 PTS 小于10，可是后来它经过中药的处理之后，这样吃药，吃了3周之后跟你说，它的 PTS 就顺利上升到80。所以其实基本上中医跟西医治疗的方法来说，方法不一样，那这两个其实没有所谓的谁比较好或谁比较不好，那纯粹是看你的时间上。比如说，如果你要很快速的见效，其实赶快把这个东西挡住，就像大禹的爸爸采用这种挡水的方法来治水，这个速度其实会比较快。所以大禹的爸爸可以回家，但是大禹不能回家。但是如果你要治疗的时间来说，哪一个可以撑的时间比较长？其实用大禹的这种方式治水，它的好处是它的有效期可以保持的比较久，身体那个免疫的问题不会这么快就发出来。但是相对来说，其实在治疗上来说，缺点是花时间的。每个病人来这边的时间其实不太一样，所以我们必须要适度的调整治疗的步调，跟西医来配合。就比如说，目前这边结合历史治疗上的经验，大概如果说你在一开始在西医开始治疗前，就先来找中医这边来说，前期你就开始像大禹治水这样，开始在水把体内的东西逐步慢慢的把它清除掉。到达西医开始就是进入疗程的时候，开始让它着床植入的这个时候，做完以后患者再加上一些药来帮助他，再筑高那个体板，挡住那个水，不要让它出来。那等到保养已经顺利比较稳定了，大概到了3个月之后，到后期我们再针对一些补的部分，因为这种每一个病人其实本质上身体都有不同的一些需求。那如果说你今天一来的时候，其实就告诉我我明天就要植入了。那这个时候也是可以，只是我们会采用不同的方法，我就跟西医同步一起，2个人一起加高你的提防，加高你的提防，让那个水不要淹出来作怪。那这样子相对来说也是可以暂时控制住，让它比较稳定。那至于后续处理的方式，就留到怀孕比较后期，过了3个月稳定一点再来处理。那当然也会有一些病人是本身就已经怀孕了之后才来找中医的。那对于这部分来说也是一样，就直接开始处理。一般如果可以顺利撑过3个月，相对比较稳定的时候，就持续来处理他体内那些风寒暑湿的问题。那所以很多病人其实会有个问题，他们觉得免疫疾病到底能不能够看中医，能不能够吃中医啊？那我想其实这个是它有个问题，很重要是在于吃中药跟吃西药在一起的时候，你要先确定互相到底在做的事情到底是什么。你不能一个人想往东边走，另一个人想往西边走，那2个都在打架，最后刚刚好，什么都没吃。那所以很重要是确定你双方治疗的目标。那再来还有同时用药来说，身体会不会受不了？这个才是跟问题意义一样。你在治疗上2个可以互相帮忙，比如说一些西药的副作用，透过中药来帮你缓解掉；或者说你西药的部分有漏洞的地方，可以用中药帮你补强。那当然，在整合在一起来说，相对的好处最重要就是提高我们的成功率。
当然，我相信这条路是很辛苦，尤其是这种免疫的方法，其实说真的要治疗上来说，都必须要用好几个月为单位在处理的，才能够把免疫大概处理到比较稳定，开始进入到后续下一个步骤。那这当中其实需要双方的配合，这里饮食上面很多生活的形态啊、饮食调整来说，也需要透过患者本身来做个调整，所以这个路真的是非常非常的辛苦。那谢谢大家。